中國改革開放40年，北京同其他大城市一樣，吸引到越嚟越多嚟自外省城市嘅農民工。佢哋都有一個京城夢。趕到北京城市大一點，想搁這邊發展，就為了一個更好的生活嗎？聲稱要控制首都人口，又要拆卸違章建築，北京市政府主導嘅拆遷潮席捲全個京城，被驅趕嘅都係所謂嘅低端人口。國家要看不起你，等於說爸媽要看不起你，你說你再活着還有什麼意義？他不管老百姓死活的，他們就作秀，就坑害的是百姓，互相勾結。你要是去說他們，他就抓你。一句話是國家這個差距太大，富裕人太富裕了，就是說窮的人太窮了。中國人有人權是高端人口有人權，你說人權對我們這些低端人口太奢侈了。哎，您好，杜老，您好，我是华勇。是前街巨人段强拆的时候，他是被警察追捕。你们是在斗争的最前线？没有，其实就是那个摇旗呐喊了。这只小鳥就應該是我說是你嗎？48歲嘅藝術家華勇係遼寧人。3個月前，佢去到北京嘅城中村拍攝低端人口被逼遷嘅紀錄片，最終被當局拘捕。而家仲係取保候審。呢日佢話自己喺國安嘅監控之下嚟睇一位志同道合藝術家嘅畫展。其實嚴老師畫一個黑太陽，其實真的，如果要是沒有說真話，如果不說真話的話，我們的太陽也是黑色的。我們中國人沒有什麼人權。就是我們要爭取做人的一個資格，我們都站出來說中話，其實這個黑太陽就不存在了，真的，它就成一個笑話了。我是華勇，現在是有幾百號農民把這個馬路整個給堵上了，他們那個剛才喊的口號是要什麼吃飯？要吃飯，要取暖，要吃飯，要取暖。哎呀，這手機裡有很多。華勇將拆遷影片上載到社交網站之後，被當局以聚眾擾亂交通秩序檢控。不過佢話點都估唔到，就連接受過佢採訪嘅5名村民都被拘捕，到而家都未放翻出嚟。希望全中國的人都起來，用自己的手機、自拍杆去報道真相，說真話，這樣會推進我們的社會的變化的。今次由北京市政府主導嘅拆遷潮喺上年底開始，喺短短2個月之間蔓延全個京城。官方強調要優化首都城市功能，拆卸違章建築，受影響人數超過10萬名社會基層。觸發點係大興區發生嘅一場大火。呢場位於北京5環城中村嘅公寓大火，造成19死8傷，觸發市政府大規模清拆當地超過30處有安全隱患嘅樓房。而居民大部分都係外來人口，限期要佢哋3日之內就要搬走。我拍攝的第2天，就是農民工最後被驅趕的日子，我就感覺像逃命一樣。完事老奶奶罵嘛，說這都不如日本人嘛，日本人來了也就是搶東西走了嘛，這連房子都給你推倒了。說我們的爐子都沒有，就不讓你活了。
令官民矛盾急劇升溫嘅係執法人員粗暴嘅清場手法，後來更加激發大批民眾上街抗議呢種逼遷手段。當時華勇都喺現場，佢話見證住官逼民反，而最令居民反感嘅係自己竟然被稱呼為低端人口。没有贫，你能有富有之说吗？实际上，这就是一个生物链，不能都是顶层食物链在这个才有权利在这个国家生活吧？我们穷人就没有了，这是不对，这是谬论呐。目前喺北京2300萬名常住人口當中，有1/3係外省人。佢哋喺部分官方文件裏面都被稱為低端人口。08年的时候，北京欢迎你，现在北京不需要你，就是太多了，现在好像又盛不下了。又给你搞成了一个什么叫低端人口？我认为说这国家说这个低端人口，我觉得这个对人民是一种侮辱嘛。低端人口是人本来是平等的，什麼叫低端，什麼叫高端？對，同好多外來人口一樣，60歲嘅胡阿姨曾經都有一個京城夢。小學未畢業嘅佢係嚟自河南嘅農民。5年前，佢同丈夫嚟到北京住喺5環嘅房山區。一家人嘅唯一願望就係喺首都賺多啲錢。呢一次北京市政府主導嘅拆遷潮，胡阿姨話自己每日都擔驚受怕，身邊好多朋友都受到影響。這裡邊這都是別人的，這個床底下，這個床下面這滿滿的都是別人的東西。這是清理這個低端人口。這不是他們這東西送來，放到醫院，我說那乾脆就放到這裡邊。你看這床墊沒地方放，我乾脆都摞起來。他們找不到房子，有的在醫院，有的在火車站，有的可能都回家了。反正東西先放到這裡。我說了，別人這一個一清這個低端人口，我家上富翁了。大火之後，有好多北京嘅志願者自發組織網絡，為被驅趕嘅居民提供緊急援助。不過呢啲有規模嘅救援行動，好快被北京市政府叫停。呢日，胡阿姨幫佢河南同鄉李先生搬屋。一直住喺北京5環城中村嘅李先生話：呢次已經係佢今個月第3次搬屋。忙搬家，搬得累死了，也煩死了。有時間吧，怎麼說？哎，不讓你走，住你也沒辦，是不是？誰知道再搬一次也不知道，還是再讓搬不讓搬呢？能住長不能呢？這還不知道呢，是兩碼事。住一天說一天吧，今天不說明天的事。做裝修散工嘅李先生話：自己月入大概4000蚊人民幣，生活一向掹掹緊，而家仲要負擔埋上升3倍幾嘅租金。以前這房子100-200，現在有的都500-600了。中國是強大，但是沒有錢的人呢，都還是遭罪。沒錢的人就像是討飯的，在街流浪着，就是當官的就用當官的欺負的，走到這步不歸之路。喺同李先生成個採訪嘅過程當中，佢不斷問我哋一個問題，就係究竟我哋會唔會將佢哋嘅遭遇報導出嚟？中國好多有些事情，都是不敢去
弄这些事情，都会对自身的以后都会有很大的影响。所以说我问你，就是说你敢不敢呢？说低端人口，我感觉着很伤心的，人人平等。我现在混的没有钱，我打工，但是我在北京来说，我也给你做贡献的。你说什么低端人口不低端人口？你要没有低端的人口，他北京人大会建设出来。距離北京市2個幾鐘頭車程，我哋嚟到河北省嘅燕郊，同北京一河之隔。呢度住咗好多日頭去北京打工，夜晚翻嚟休息嘅民工，被稱為睡城。就喺上年除夕，燕郊民工嘅居所開始貼滿告示，住戶亦陸續收到搬遷嘅通知。拆遷潮已經由京城蔓延到河北省。今年元旦係佢哋搬遷嘅最後限期。这任何东西对我感情都可深了，都很深，没有什么每一件都是我用一手买回来的。这一个板凳在4年里边，我在摸了多少回啊，擦了多少回啊。嚟自河南嘅余先生，一生嘅願望就係喺北京開一間餐館。4年前，佢同太太帶住2萬蚊人民幣嚟到首都旁邊嘅燕郊創業。佢話點都估唔到，以往住咗80萬人嘅睡城，一夜間會變死城。最後一回了吧，能不能再回來都不知道了。現在天冷，人心更冷。燕郊呢日朝早氣溫跌到零下8度，不過街上仍然聚集咗好多民眾，大家都好擔心自己嘅小店或者公寓有冇被政府人員貼上封條，列做違章建築而要馬上清拆。看一下這怎麼封啊？你要把東西扔出來不扔出來呀？不貼封條，那誰知道？不貼封條還有點希望。清拆逼遷嘅消息喺當地居民嘅圈子互相流傳，不過內地媒體幾乎就冇報導，民眾亦唔敢公開討論。好多居民見到我哋嚟採訪，亦不斷提醒我哋要小心。我們拿手機拍的都不讓，那警察趕緊刪的，他就不讓拍，拍了趕緊刪掉，要不就搶手機。像我们普通老百姓拿个摄像机都不让拍，你看你们怎么拍吧？老百姓围着他嘛，他们就跟这说，然后那老百姓一拿这个手机给他录像，不让录，你们自己想招吧。你们得搞，你们要想弄，就跟那个国际的特务似的，你得偷着喊名字、领案子，就这么样。看见吗？那都是。看见吗？嗯。看见吗？武警啊！看见吗？那都是。住喺呢度嘅人好多都滿肚怨氣，話自己有冤無路訴，不過又怕接受我哋採訪會被秋後算賬。物價可貴啦！你29號通知你是3、5天回家，咱這東西能處理。我為了好些這個利益問題，埋沒了自己的這個正義良心問題。同其他燕郊嘅小店同公寓一樣，余先生嘅餐館最後都被貼上封條。佢話決定唔會再追逐呢個京城夢，寧願返家鄉，以後唔會再返嚟。咱們老百姓也沒有招啊，街裏邊大概，開小吃店啥吧，也大概小100-200家吧，也不是我自己。但現在都走了，咱們不走，咱們也抗衡不了政府啊，對吧？
就這樣也放下去了。 56歲嘅華姐嚟咗北京3年，一直都係幫人做保姆，每個月賺到5000蚊人民幣。佢話同一份工相比起家鄉安徽賺多5倍。上年年底喺佢返家鄉探親嘅時候，突然收到北京業主通知，限佢3日內就要搬走。當時全靠同樣係外省人嘅胡阿姨幫佢搬屋，之後仲收留咗佢。 這個是冰箱，這個洗衣機對吧？這都是在外面那個的，然後就這麼是電腦這些東西，現在沒地方那個住嘛。那天就找到人民日報，我想讓他能不能給我們發表一下，把我們這是老百姓的那個，他說我們沒辦法給你洗，他說現在這屆政府對這個新聞控制很厲害的。 我說我們這麼樣的冤情都沒人管，不想活了嘛？你說這樣，你如果要是去說，他要抓你；你不說，你自己這個生活你沒辦法過，對吧？那你還不如死掉。喂？喂？ 哎，你好，你們家有沒有房子租啊？被業主逼遷嘅華姐揾咗1個星期都未揾到落腳嘅地方。佢目標係喺北京5環租到一個500蚊人民幣左右、有獨立廚廁嘅套房。不過華姐話，而家好多人揾屋住，業主都坐地起價。哎，門關上了。 您好，您拨叫的用户暂时。这一家的房子要900，价格有点高。你好，昨天来看那个房子的。是你们家吗？是。昨天就这个屋嘛，这屋昨天上午过来的。对。价格能不能少一点？我们在这里当保姆也不容易啊。这个房子是太好。像这个边远的地方，房子都很难找。 以前大概300-400就可以了，现在涨价了。主要是北京不让住，所以有的房东他就变相涨价嘛，还要承担风险。你什么时候过来？我什么时候就想今天就过来。今天就过来行。房子小了，可能放不下，带点简单的衣服，还有做饭的。 还有睡觉的被子，就差不多了，对吧？来搬一点是一点，然后我就怕房东又不让住，来回折腾的麻烦的很。不是，那个东西，先装那个被子什么，把被子装在这样，把这个箱子拿过去装，对吧？不要去在这。 门口一转弯就到了，走吧。就感觉就像到地狱一样，但是有他们的帮助，我也感觉很欣慰。哎呀，把你们搞累死了，辛苦你们了。政府对这些老百姓，他说的都是空话，说的一套，做的一套。 就是现在在他们政府的领导下就没有说话的权利。我们希望未来这个政府来，就是能不能听听老百姓的心声，对吧？能不能为老百姓的民生考虑一下？希望给我们老百姓多一点公平正义，就是人权，对吧？ 上年年底，內地藝術家華勇因為拍攝低端人口被逼遷嘅紀錄片而被拘捕。佢話清拆行動已經過去咗幾個月，好多老百姓已經被逼搬離京城，甚至返咗家鄉，唔再返嚟北京。好多城中村都變成頹垣敗瓦，人去樓空。華勇話：最感到無奈嘅係呢段低端人口被驅趕嘅事實。 好快會被人忘記。我們要說真話是
这是我们做人的权利啊。水能载舟也能覆舟吗？你这么就是祸害老百姓，这真让老百姓有一天没活路的时候，你们就不想一想吗？你们不要逼老百姓逼到不能再无法控制的时候，那个时候你们会很惨。